在这里，我答应过他我不会哭，所以我要遵守这个承诺，因为我已经没有一点遗憾了。美好的回忆总是抢先一步吧，迫不及待的涌出，要我选择开场白。毕竟曾经我以为世界上最美好的旅途是走进爱人的心里，跑向他的每一步，充满了被需要的甜蜜。但现在我明白了，世界上最美好的旅途是和我们所爱的人一起走过的日子，跌跌撞撞的，刻骨铭心的，脆弱无助的，甚至是愤怒的，绝望的。从一个人变成两个人，像一门没有正确答案的课程，我们只有笨拙的摸索，学习反复爱上对方，学习重新爱上自己，哪怕不断出错，一再失望，但我们都曾经那么努力地为他奋斗过，这些日子不会消失。周灿，一起经历的每一步都证明了我们用力的、认真的、全心全意的生活过，所以我们一定会成为更好的人。今天在这里，我答应过他我不会哭，因为我再也没有一点遗憾了。